上山法师金正向玉英，今仔日在昆仑山邀请姚弟兄邀请咱吼空中回母与会师，要受要受。各位先天者的主灵，今天呢，一会伫遮甲恁大家会员，所以关照着咱这个人生观，咱昆仑山中呢也来出关，母娘慈悲来收完。所以今日会当脚踏地来到昆仑，这就是咱的机会。所以各位遮的先天灵，大家注意看、注意听，好歹总是在心肝。为着咱的母亲节啊，一会呢要强调甲咱大家熟悉，所以今日特别邀请众灵大家回家，会当母仪天下，会当归顺这条大道终极的圆满。所以一会伫遮看天地，母娘甲咱安全保护，予咱大家一切。所以众灵大家唔免烦恼，用咱的心灵对道。今日风师呢，这么有心伫咧开通道，予咱大家在家会当安坐，这就是咱的机缘上主。所以一会伫遮。用在上天天父地庙来保持啊，因为呢用心对待，会当牵引这子孙大家入祠，倒转来认母归根。所以昆仑山中是无线透天，也是咱大家开通智慧爱回娘家，好歹总是爱受证。虽然咱已经有年岁，年岁无重要。用是咱家己的滋润，要安怎了解着母仪天下，要安怎认母归根，这就是咱的重视。所以有真缘道脉，大家需要要来会见我一会，拢甲恁讲一声落来，谢谢。重点是要安怎来牵引，一会经过多年去到西方处灵，今日下当伫昆仑来接引，这拢是母牛伫咧牵引。所以一会用真诚对待，用咱的真缘道脉，甲咱空中兄弟姊妹大家合言合志，希望大家唔通。袂记哩，母亲呢已经降到寒冷的降临，大家要回报，所以这次一会特别呢来甲恁大家相应，伫遮会当演化，予咱大家了解，是要按怎来甲母娘相应，这有相当的记载，所以一会的现场甲咱大家公开，希望各位大家呢多多呢也来参演，来了解到这次呢咱昆仑山中风师呢伊这么有心，要予咱大家透觉，予咱大家入境来了解到咱的三观。所以天地人伫遮呼请，妖帝金庙伫咱红心坟内底拢已经开放，啊，咱今日会当伫山林来得到这个真缘，这个是咱台湾人的福报。所以大家唔通袂记哩，回愿进祠，来到昆仑山中都是你的记，永远保持家来厝底平安顺心。有事，昆仑山中空中回无。我月初八母亲节，母娘叫亲将领妹，山中回庙来一家礼。八卦先天难无责，两转合照来回面。感谢母娘疼爱，今日有这个机缘在这，跟咱大家相会。空中的兄弟姊妹，遮个时代，大家好，大家福安，我叫做一会，所以受到恁的肯定。来温和提醒，我拢足欢喜的。所以伫五月初八呢，正盘一位的亲身搬家，向咱的各位大家呢，来说法。母娘的栽培，我一定拿出来卖，予咱大家了解入道要安怎找。这条天机不是乱输杯，重点是昆仑山中有正脉，咱来好好修改，来完成这盘天地。所以伫遮千言无用，五月初八大家来会堂，只要讲伫遮甲咱大家呢见面，伫遮感恩谢谢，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今日来到昆仑的山顶。我袂找地，空中来回无，要说来。空中回无是一个正盘，所以才有三三的啊天地线。今日这个子孙，大家伫这入祠，咱来用感恩的心感谢天地，予咱大家有这个因缘来看世界，所以共同修持圆满天地。啊，咱大家用心对待，请恁大家开眼呐、啊。要说来。
真愿降落天地开，无量传世，甘愿天地在，祖愿祖庙合体来，万行各个的宿命来，听你开言，我打紧昆仑山中为着你，来到山中有诸神，眼中开始有感应，打紧叫惊着爱情，今天转轮老汉记，梦里着爱来好奇。右手右手来。口说个呢，也意思给你蒙送，口都用听你是给你蒙送个的，听给你蒙送这个右手，口都用上这个听你蒙送，口都用上这个右手。右手来。昆仑运转世界大，三世因果世间无了这流转的歌声，当来昆仑运转天地灵，三观一观通天教主通天灵，金龙虽然的回报来一空中回报地，这是咱山说山山归一句，虽然牡丹一枝要选倒霉第一句。虽然新年今年好年要算，无是特清来有喘气。今仔三界如运转世界大，来昆仑运转天地日月东方来。今天你来说分明，为着开盘有主见，了解金盘安怎清。母娘虽然在找囝，今日无一定就进城。今天透过空中来接啦，所以各位这先天灵，大家爱知影无忌。咱这边五月七八是正忌，大家倒转来心头开，会当了解就是领子。要说要说要说。今天日月映照九天地，九天红宝有交代去，只欠有东方正盖幕。要来东方宝山西方地，西方三圣照一代，要来三观一观开天台，要开来六祖运转世界大，要来到这个所在，无讲三世一世清，大家了解顺清去顺利，三清道祖一起化三仙还三仙，要说要说，万物万灵要来信，天主耶稣万灵来归来，宝山昆仑一世地，五秒交代将献礼。学道修持，爱知影数，毋是世间客咧道，爱知影内境之数，所以大家爱修道。凡间毋是你我伫遮苦，爱知影天地正是主角。数了，要数。今天红女今仔日，人讲选拔贤人来到位，今仔是四年四月初五日。但五里天规有戒律，三界领主要成一支，要来桃源一世来转红旗，红旗圣旗爱服之，服之天灵照无异，无异三观自有根基，丐帮丐帮灵准转数无异。又是又是。昆仑山中好光景开。年底花香无花台，明冠何枝三花开，天之灵之地愿开，无想伊花过台湾台。